已经不是第一次来清明上河园了，但这次感觉格外带电。你想想，走在仿古的街巷里，虹桥、汴河，穿着宋装的人在你眼前晃悠，真有点时空错乱那味儿。可没一会儿，画风突变，一场时光音乐会悄然而至，国风摇滚一响，古今直接通电 battle 上了。而这电是哪来的？正是郑州日产新出的这台 Z9GE PHEV。这哥们儿靠自己的外放电，硬生生给这场穿越派对插上了电，也让整个园子都跟着来电了。说实话，第一眼看到这 Z9GE PHEV， 就觉得它不像传统印象里糙兮兮的皮卡，新势力的范儿够帅，但咱玩车的老炮光帅可不行，得看里子。这车是智能电混的，14.6寸大屏，纯电能跑135公里，城里通勤基本不用油，省，起步加速7秒级，带劲儿。而最关键的是那外放电，交流6千瓦，直流24千瓦。哥们儿在野外露营，别说煮咖啡、打灯了，你就想支个电烤炉，甚至接个投影仪，搞露天电影，它都能 hold 得住，停车行车中都能放，简直是个移动的巨型充电宝。而它的智能化也是拿捏的刚好，6.2加的辅助驾驶，540度影像，这些安全配置也到位，开长途省心不少。电池安全也下了功夫，离地够高，防水防火又防撞，出去玩心里有底。他想干的就是重新定义皮卡，能拉货，能通勤，更能陪你钓鱼、露营、改装潮玩，解锁各种生活方式。当发布会结束，音乐还在脑子里回响，能开着这么一台带电的硬核伙伴，感觉前方的路也有了新的可能。它提醒我们，旅途不只是到达，更是过程中那份从容和随时能来电的底气。装好行囊，加满电，下一站永远值得期待。